是如何推动销售和如何管理营销费用的？能举出三个例子来说明这个问题吗？在最初的时候，我觉得凡客就是我今天在会上发言的时候，在凡客2007年到2011年的时候，在那三年多里面，我觉得凡客还是借用了一个整个互联网市场相对来说比较流量比较便宜，然后大家广告也卖不出去那样的一个机会，让凡客在非常短的时间里面快速成长起来。那时候我们管理方法很笨，就是投入产出比，就是说我花一块钱能够带回来多少。那么到今天啊，这个流量，其实这个流量贵呢，就凡客的功劳也非常大，就是大家挑起了整个互联网广告市场的这个热潮。那今天这些都非常贵了，大家也都非常清楚大家的竞争有多么激烈，在这个流量购买上，我觉得这个呢，我们如果还按照过去这个体系去管理营销和这个推广的话，我觉得是不明智的，所以我们最近在寻求改变。但是每一次改变其实都是非常艰难的，因为你需要很多很多的因素凑在一起。我们最近在探讨，所以下一步如何管理这些，我们现在没有答案。我只能说前一阶段我们做的就是投入产出比，而且这个投入产出比的这个变化或者说这个方法影响到了整个行业，整个行业后来都是这么干。但现在大家这个方法基本上没用了，因为大家这个太贵了。一二三甚至更偏远的城镇，他们的消费者有多重要呢？他们的消费增长你怎么看？对我们现在来说呢，因为凡客这个品牌呢的确是和传统的中国的品牌不太一样，我们是先成长在一线城市，就是我们一线城市的用户非常多，尤其是这个前十名的城市占到了凡客40%的收入。那么这是一个和传统品牌不太一样，因为传统的中国的服装品牌一般都是先从三四线城市做起来，然后县城啊慢慢这些做起来，再试图来影响到一二线的城市，凡客倒过来的。所以这个事情接下来是一个什么样的变化，我们也非常关心，就是说如何影响到三四线城市。因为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凡客成品作为一个互联网品牌高性价比的品牌，应该更加能够影响到三四线城市才对。但是现在来看呢，我们好像做的还不够。我觉得下一段时间呢，我们就发现一线城市的用户对凡客太认可了，这个是一个我们也在研究，就是说这里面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如果我们能够把这种影响和三四线城市结合起来，这可能是另外的做法，这也是我们现在头疼的一个事情，我们也在思考这个问题。